已知双氧水过氧化氢水溶液在室温下会慢慢分解成氧气跟水。某生想了解猪肝当中所含的过氧化氢酶在不同情况下分解过氧化氢的反应情形。那分别使用了新鲜猪肝、冷冻猪肝跟煮熟猪肝进行了以下的实验。步骤一，取3支50毫升2桶，各加入3滴洗碗精跟10毫升的3% 双氧水。步骤二，分别加入重量及形状相同的 A 新鲜猪肝、B 冷冻猪肝、C 煮熟猪肝，混合均匀。那步骤三，测量2桶内溶液跟泡泡的总体积与时间的变化关系。那实验操作示意图如图所示，那测量结果如表。好，那步骤四，以点燃的线香插入2桶的气泡当中，那观察到线香燃烧的更旺盛。依照表示的实验结果，造成冷冻猪肝跟煮熟猪肝过氧化氢分解反应的差异在哪边呢？好，那主要是这样哈，我们的冷冻猪肝你会发现前面时间没有什么变化，然后到后面这个体积有稍微的增加。那煮熟猪肝没有，那主要因为我们煮熟之后过氧化氢酶失效了，那失效了之后，那你的过氧化氢就不怎么会分解，毕竟这个过氧化氢的分解没有这么容易，所以我们需要有催化剂的加入，有催化剂的帮助。那冷冻猪肝在温度比较低的时候，它的这个活性比较差，对不对哈？这个过氧化氢酶的活性比较差。那一旦慢慢的恢复常温，就是你时间比较长，慢慢的接近常温之后，那我就可以表现出它的一个酵素催化的性质，所以我们就还是可以看到它有催化的效果出现。那只是跟新鲜猪肝比起来，它的效果当然是差很多，是这样子。好，所以如果你说要比较它们的差异性的话，煮熟的猪肝因为过氧化氢酶失效，所以它没有变化。那冷冻猪肝的部分呢，它因为有这个温度比较低，那酵素会暂时失去效果，那慢慢的回温之后，它就会再恢复它原本该有的酵素催化的特性，所以它会慢慢的会有酵素催化的动作发生。OK 哈，所以这是它们的差异性。